愿我们的友谊坚如磐石。什么呀？中吗？为我们的友谊添砖加瓦。其实还有一个礼物在这里，这是什么？马克笔。最近的超越呢，有小画家的愿望，画一个小花花。它这个是马克笔初学者用就比较好用的一个牌子，我小时候的第一套笔也是这个牌子。它是一个给我们带来快乐的孩子，可以把这个想法放在礼物里送给他，大脸大画一画，画活画其实很解压。我这个礼物呢，是我对超越的第一个印象，就是我觉得他长得特别像娃娃，就希望你就是可以这样子漂漂亮亮的下去。所以就给你买了这个，准备了这个。其实他对生活就看得比较明白，然后想的挺多的，所以我希望他之后能够就是变得更开心嘛。我记得有一次我好像是自己去参加过一个唱歌的综艺，哦，那个，然后那个时候呢，他说谁敢欺负我们火箭的人，就是什么火箭的人外面人就不能欺负，然后我一下子我就觉得天哪，就是感觉给了我好大的力量，因为有人帮你撑腰了。对，有人帮我撑腰了。来，我记得之前我们还在创的时候呢，那个时候我看过你一组照片，我觉得印象特别深，就是你拿着那个对泡泡机，然后我就觉得那个时候的你特别的自由，然后轻松，就是你想要的样子。所以呢，我就再送你一个这个。哇，这还带翅膀呢，希望可以给你解压。我觉得超越一直是一个比较洒脱、敢说敢做，然后一个真性情的人。我觉得三的时候，超越其实都有在默默的去来探我的班，然后来支持我。但是他每次做出这种举动的时候，我都会觉得还挺暖的。我这个送你的这个东西呢，是一个星星灯，知道你就是小的时候也比较怕一个人带着。然后呢，因为我同样也有一样的经历，因为小时候爸妈忙，我也一个人待着的时候比较多。星星嘛，就是比较亮。这个东西想送给你，就是希望在你需要人陪着的时候，打开这个灯，然后像有人在旁边陪着你一样的感觉。来，休下。谢谢。你们两个像兄弟，戴着这个帽子，嘿，玩的宠。这个灯不愧是星星灯。他开心了，他就会说他很开心，就是很真实，非常真实的一个女孩。我觉得这就是他这个人所有的魅力。说实话，一开始就我跟他没有很熟，我对你的第一印象就是哭。我也是，永远都在哭。但我有一天，我记得在上海的某一个酒店，然后你来我房间找我聊天了。我们那天聊到早上，我说为什么你那么爱哭，他说很多人发泄自己的情绪有可能是听歌，有些人是看电视，有些人是出去跑步什么的，但他发泄的方式就是哭，他哭完他就能好了。我要忍住我想哭的冲动。我害怕。害怕什么？别怕。都表演完了，我们放松了。然后那一天完了之后，我跟他聊了很多关于生活上的事情。我真的发现他还是一个挺辛苦的人的，就是在小时候，所以你现在有了那么多的好运气，就是你之前累积出来的。我那天记得特别清楚，他就说他真的很想努力的赚钱赚钱，养家养自己，就这个是他那天跟我说最多的一句话，所以希望你愿望成真，未来能一直这么好下去。玉镯，
其实我因为超越哭过一次，在当时那是第三次竞演的时候还是什么的时候，不是、哦、唱了那个青春的，对，当时我们在后台那个看大屏幕，我当时坐第一排，我看特别清楚，我真的看他眼睛面是很有真诚的在说那句话。这首歌是你们给我选的，所以我想你们给我一点时间，我把那句唱给你们听一下。因为我感觉得到他是真的想掏出自己的真心来回馈给自己粉丝的那一瞬间，就是我一下我就哭了。我很羡慕他身上的那一股真实、洒脱、率真的那种感觉，所以我其实挺，就有时候就很开心的跟超越一块聊天，就因为他身上有很多我羡慕的东西。对，但是同样又很心疼你，顶着那么大的压力，我觉得可能换作是我可能都不一定能有你承受的来。我跟你讲，超越这个人其实他是一个特别要强的一个孩子，他给他自己背负了很多，然后他又怕他自己完不成，所以我觉得其实哭没有什么错，就是一个发泄情绪的一个点，他能走到今天这样已经有在努力了。哎呀，我就是有看到过你特别是想要一个手链，但是那个手链是说你小时候没有，我觉得就说身为姐姐的话就是送给你这个长命锁。哎，你记不记得上次我们那个戏杀青的那天晚上杀青宴，吃到最后的时候要我们表演节目，然后我们就跳那个拼命啊，还有卡路里，那是你一个人在台上就是跳的时候，我站在旁边看，我连杨超越长大了，就是一年多吧，他经常说的是我不敢一个人站在台上跳舞，如果说前面没有一个人在，我会没有安全感，我会不知道怎么跳，可能我很熟我都会忘记，但是那次台上也有很多人，然后那么多人看着你跳，但是呢你那一次就特别放得开，跳的是我觉得他这么久以来他跳的最放松的一次，我从那一次看到你之后就希望你以后就是不要害怕舞台，站在台上你也可以那样笑得那么开心，我是这样跳，那天你就是这样跳的，但是真的很好。我知道你说的是个什么意思，但是太难了，因为氛围不一样。那个时候刚成团的时候，哦，超越说他以后想给家里人给他自己买一栋大别墅，房子肯定是你之后一定会自己实现的，然后我想就是你家里能摆一个就这种模型，就放在家里很漂亮，然后有点少女心的那种感觉。